事大包括大家一起来解卦。观众朋友午安，我是周玉琴。大家午安，我是王佑正。蔡政府的无能逼出了超过20万人走上了街头。那么但是呢，蔡总统当天记者问到他这件事情的时候，他却说我们走我们的行程，隔天又说没必要就别常上街头。好，蔡总统请您要准备好了，因为今天早上我们看到有台电的人员已经接力在抗争，下个礼拜呢还要准备好有观光业上街头。上街头是因为真的很有事，不是没事，你是压不住的了。而荒谬的是呢，蔡政府真的是昨非今日哦，以前是歧视陆客嘛，现在又说陆客是我们最重要的朋友，以前明明反服贸，可是现在又很欢迎大妈来到台湾买基金，难怪网友都说这个政府是真的很有事。等一下我们都会一一讨论，我们先请佑正介绍今天的来宾。好，首先是要资深媒体人谢汉斌。主持人好，大家好。国民党前立委林玉芳。大家好。国民党市议员李欣。主持人大家好。国民党国会助理黄子哲。主持人大家好。国民党前疫情中心主任徐巧芯。主持人好，大家好。好，那么在今天呢，我们先带大家来看一下蔡英文总统到底如何回应外界的诉求。他居然说没事不要上街头。如果你有一件事情告诉政府，他第一次没听到，你第二次可以大声一点，第三次也可以大声一点，甚至你拍桌子他会觉得知道。好，那但是我的意思是说没有必要就不要常常走街头。好，那说真的，如果真的没有必要，谁会想在那么热的天气上街头呢？蔡总统，就是因为你的态度前后反复，让大家都受不了了。别的不谈，我们今天就聚焦在礼拜六才刚刚举办完，非常和平、非常诉求完整，而且非常非常有理性的这场军公教的大游行，数万人占满了整个凯达格兰大道。蔡总统，你听到他们的声音了吗？我们现在看看蔡总统对于这一次游行他前后的态度有什么不一样。首先看到的是在8月31号那个时候呢，游行还没开始，蔡总统不断的用好言好语相劝，他说军公教的委屈和压力我们都能理解。那么行政院长林权甚至呢还发放了25000块钱的慰问年终慰问金要给军公教，完全比照马政府。当然最主要就是希望拜托拜托你们不要上街头来呛我，我执政也不过才100多天而已。但是蔡政府的软化并没有让军公教的态度跟着软化，他们9月3号照样上街头。而在当天蔡总统去了哪里呢？他离开台北大概可以料想得到避开这个是非之地嘛，他跑到了这个新竹苗栗的地方，他去干嘛？去品酒，去喝美酒。当时媒体问到他了，今天有好多军公教上街头的总统，他怎么回答呢？他说我们走自己的行程。听清楚了吗？我们走自己的行程。所以在蔡总统心中，在台北顶着大太阳而且还冒着这个风雨的这些军公教退休军公教人员，通通不是我们，是你们，你们的诉求跟我无关，所以我们照走自己的行程。而在隔一天，刚刚玉琴也说到了他跟年轻人的会谈当中他怎么说，他说呼吁大家没有必要就不要常常走上街头。我也说了，如果没有必要谁会想走上街头呢？更何况蔡总统你不要忘了，当年马英九执政8年，你们民进党动不动就走上街头，请问蔡总统，请问蔡主席，这些都是有必要的吗？好，我们再看看了，现在看得出来哦，蔡总统很清楚了，在8月31号跟9月3号这里画了一个时间点，画了一个轴线，告诉大家说，以前如果你们乖乖听话是我们，以后你们不听话，所以你们是你们，我们是我们。换句话说，军公教的福利现在看起来他是砍定了，只是怎么砍还不知道。好，砍了军公教的福利，那是做了什么福国利民的事情吗？抱歉，并没有。因为现在媒体的最新报道呢是说，蔡总统又花了2500万买了一台车，2500万。回顾一下，回想一下，蔡总统�刚上任的时候呢，就花了3000万帮自己和副总统陈建仁买了9辆奥迪 A8，住了一个月。总统觉得不太习惯，不够居高临下，所以他要求公安局把在选举期间派给他用的这个高级的英国顶级休旅车拿出来，让他坐来跑行程。这9辆奥迪从此就放在这个公安局的地下室里头，放在那边养蚊子，放在那边生灰尘。想不到现在呢，
国安单位总统府又说呢，这车子的防护等级不够，所以要再花钱来买奥迪的 A8 同款车，不过一辆车要价2500万。那么总统府的说法是告诉我们说啊，这都是既定的预算，本来就应该可以花的，本来就可以买的，没有多花钱，没有多花钱。但是我想请问总统府，不妨去调调以前的记录，马总统有买吗？陈水扁有买吗？唯独你蔡英文蔡总统，你的维安等级要比前任总统都更高，所以你要花2500万买一辆号称呢是能够防弹、能够防爆、还可以防手榴弹的车子，难道是因为民调太低，怕有太多人上街头会影响到总统的安全吗？那我可能要问，再过不久，蔡总统，难道你要坐八轮云豹万军甲车来跑行程吗？好，我们再来看下一张哦。现在呢，总统发现内政搞不定了，所以积极要拓展他的外交，尤其是两岸的部分。首先看到在9月1号，哎呦，大家可能不晓得这个消息哦，莫名其妙，行政院拍板了，说未来大陆的大妈可以到台湾来买基金，有没有涉及国家安全？我们姑且不论。我告诉各位，这个项目当年就是在马政府的服贸里头的其中一项。那个时候，民进党拼命的挡，拼命的挡，还因此引发了太阳花学运。想不到现在，行政院换民进党做主之后呢，哦，默默的偷渡，这个项目居然过了。那是不是想讨好大陆呢？另外一个证据呢，是我们的政务委员张景森，他现在为了要拼观光出口，要求网民们不要再口出恶言，不要再歧视大陆客，还说大陆客是我们最需要交的朋友。好，你看到了，现在行政院的政策不停地在往大陆靠拢，这代表什么呢？除了内政搞不定，必须寻求外交解套之外，是不是也代表林权对于独派很不满呢？在上个礼拜，我们讨论到了这独派大佬吴理培，他曾经出面告诉小蔡英文说，如果林权这样子的万省人，这样子，民进党的色彩没有那么强烈，这样子不主张台湾独立的人不换掉的话，你蔡英文没有明天。那个时候林权说什么？他出来回应说，那看看是谁要叫我下台啊？意思是林权似乎没有要把吴理培的话放在耳里，而现在又不断地对大陆释出利多政策，我们是不是可以解读林权很不高兴，所以想跟独派来开战了呢？节目当中我们都会好好来讨论。好，当然回到第一个话题，我们先谈谈蔡总统是如何看待这一次军公教上街头游行，还有听听他的访问。必须要提醒的是，蔡总统，如果您在这个态度的话，这游行抗议可能接下来你会接招不完哦。我们看到了这个佑正今天介绍的今日最大瓜之后呢，马上我们要来进入讨论了。刚才一看到是2500万元的名车，真的忍不住眼睛又一亮了，因为这是不是又牵涉到我们大家的荷包问题？先来请教一下韩冰哦，2500万元是一辆车，原来是防弹又防爆。那当然，这个总统府发言人有解释啊，说这个车其实呢不是在买新车，只是在编预算。但我们还是忍不住想要问，很好奇的是，总统这个时候为什么要编预算要这样的一部车？是不是真的因为民调越低，他的安全感啊，不安全感就越高了呢？是不是来评论？其实根据总统府方面现在跟国安局方面现在的说法是说，因为原来我们之前说花3000万买的这些车子呢，本来认为是跟那个德国总理梅克尔用的是同一个等级，那现在是说其实不是，我们当初买的是初级版的，那现在要再升级，所以才编了这个预算。那本来可能只能防一些手枪子弹，那现在可能甚至可以防到12.7的机关枪子弹都可以防。那讲是这样讲了，但是我觉得，台湾第一个是一个恐怖主义盛行的地方吗？好像不是。第二个，蔡英文总统其实他上山下海的时候，大部分不是坐这辆车，他是坐另外一辆那种休旅车型的那辆车。他现在根本是连跑行程都直接坐休旅车。对，所以他为什么要去花这么大笔钱去升级这台车？基本上我个人觉得有点奇怪。那当然，因为他上任才100多天，到现在这个大小游行一直不断，各种抗议一直不断，是不是他心里头产生一种危机意识？这个我们就不晓得。可是我觉得真的犯不着去花这么多钱去编列，尤其他的前任，不管马英九总统或陈水扁总统都没有在做这件事情的时候，他真的有需要去做这件事情吗？台湾的维安真的有到这种地步？如果真的有到这种地步，我们的云豹甲车也不错啊，你直接开那个出去不是很好吗？直接坐云豹跑行程，那个防护安全绝对比我们那个什么凯迪拉克或者是 A8 都好得多了，那个还可以防地雷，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是不是有需要这样做？这当然是，我觉得这是小英总统个人的选择的问题。可是我也必须要去请问他，现在他好
好像不是应该去操心这些事情的时候，而是你大小抗争游行不断的时候，你到底要拿出什么样的办法来解决这件事情，可你都没有，那你还是想要走自己的路，那你走自己的路就是把自己关在防弹车里头，然后都不跟大家见面吗？如果这是你选择的路，那你未来这3年多还要怎么做？我真的是非常的怀疑。那如果说你认为你自己还真的是一个很能沟通的政府的话，那你根本不应该躲在防弹车后面啊，你应该要走出来，走到人群里头跟大家沟通啊。如果你觉得沟通有生命危险的话，那真的是我不知道你要怎么去跟人家沟通了。你的谦卑再谦卑是到底要怎么去做，我就不知道。那实际上一直以来，从小英就任到现在为止，我们看不出他的谦卑，只看到他一意孤行。他每次他高兴干嘛就干嘛，然后不跟你沟通就是不跟你沟通，他最好的沟通就是不沟通。所以现在已经完全，我觉得他已经完全跟社会脱节，然后老是叫一些人出来放话，放话不对的时候又在急转弯。那现在连买个防弹车都要急转弯，那我真的很想请教一下，他的政府到底还有什么东西不是急转弯的？所以我觉得小英总统，你可不可以先不要去跑行程，也不要去管这些其他事情，你们先几个大头好好坐在总统府里头，大家好好开个会，先决定至少未来一个月可不可以大家都照一条直线走，不要再转弯。如果能够这样的话，我就给你拍拍手；如果你连一个月不转弯都做不到的话，我觉得你这个政府要不要提早废掉？因为再活下去也没什么意义。子哲也时常会去监督一下这个各个部门的单位的预算哦。那我很好奇，就是说我们国家现在哦财政吃紧，我们已经是越来越穷了，但是现在还要去花一个2500万元再去编列预算。你说就算不是买新车，但是你在编这个预算，这样是不是有问题呢？国家很穷啦，你还在花钱？的确，2500万不是小数目。不过呢，讲到车吼，现场我们所有的来宾吼，可能都没有比小英懂车啊。小英曾经被誉为是中华民国最懂车的国家元首，为什么呢？因为她从念大学时期呢就开跑车了，大家都知道，富家女，她是对，她是个千金小姐，开跑车的这个开跑车的机会非常多啊，所以她对于车子呢可能特别注重。但是那是她花她自己的钱呢，对，现在是花我们纳税人的钱，花我口袋里的钱，不一样哦。既然是花我们的钱呢，我们就有责任来监督一下。这个呢，我今天带来呢，哈，是明年度2006年度这个国安局的预算书哈。那因为这是公开的，好，公开的预算书，所以我特别拿来跟大家分享。这里有一笔预算哈，是2500万的，就是这一次呢，我们争议的这笔预算，它这里边呢，就是购置总统警卫室4000cc。我们放正一点，让观众也看得到，我没有乱讲话，就是预算书上面讲的。没错，就在这里，好，4000cc 的这个警备车，一辆。只有一辆，2500万。好，那到底2500万贵不贵呢？2500万其实也是跑车等级。一辆车哎，吓死人！开个房子在路上走啊。不过当然这是为了国家元首的维安了哈。那因为他又既要防弹又要防爆哈，里面又手榴弹，对，国安安什么通讯设备一堆。对，可见呢，他的这个配备一定要非常的先进，非常的齐全。那可是呢，这个因为呢这一笔数字真的太大，所以我们来比较一下。刚才主持人也说了，过去到底有没有编呢？我呢这个因为一时找不到哈这个国安局的资料。但是在新闻上我们可以找到，这2008年哈，这个马英九总统哈刚上任的时候，事实上国安局呢也帮他买了一台车子，当时买呢是这个凯迪拉克，这里写得很清楚，当时呢为了新任的总统马英九打造元首级的防弹座车，是用凯迪拉克，多少钱？1500万，整整省了1000万，对，这个两位国家元首来比较就知道哈，这个马英九总统的确是比较省哈，因为听说马英九连那个泳裤，对，都是，我记得他这个车子，我记得鞋子要补丁，西装裤要补丁，对对对呀，总统第一年上任，他马总统马前总统，他第一年上任，他坐的应该是接陈水扁那个旧的凯迪拉克，那个 BMW 吧，对，所以那个车他根本也没坐啊。对，后来当然马英九总统后来再改了这个 BMW， 不过据我了解啦，就因为现在马总统卸任之后，他原本那一台防弹车也一样是配给他，因为他有卸任元首的礼遇，那就坐嘛，对不对？就有现成的车让他坐啊，老车子的，对，那当然看这件事情，我们除了拿来跟马英九比较以外，不要忘了还可以跟什么一起来看，还记得吗？蔡英文总统为了美食聘了60000块钱的什么御厨来帮他煮菜，不要忘了他到苗栗下乡考察的时候，中午还吃了一顿千元法式餐，号称是1000多元啊，千元法式大餐料理，对，昨天再去饮酒，对，那上次也有媒体去看到他到
出访的时候穿了一件，据说是 Burberry 的大衣，米色的那一件。对，就是说我们必须要说哈，如果你拿来跟马英九相比，马英九的简朴的个性哈，跟蔡英文真的强烈的对比。那事实上呢，这个他要有蔡英文他希望要有好的这个生活品味，生活品质，很有品味的总统嘛，对，我们尊重。但是呢，现在国家的经济财政这么困难，你会不会让人家觉得有朱门酒肉臭，路有或者是说会让大家更有距离感，会担心说我们的总统其实根本就不能够体谅我们，根本不知道民间疾苦啊，对不对？这个李欣议员，您是不是也可以来评论一下，你怎么来看这一次这个蔡总统总统府上面编这个预算的事情？这个都是这样，这批评人家容易嘛？我们先要了解预算编列的这个所谓的 SOP。基本上来讲，假设今天蔡英文是一月当选，二月就任的话，是那他可以，他大可脱离关系了，因为这个预算都是去年先编好的。现在我当选了，假设二月就任嘛，我们只是在执行去年的预算，他又可以把它推回去给，那是马英九编的，不是我编的。可是呢，他现在审的是明年的预算。对啊，通常在政府部门是四月、五月、六月这个时间叫做编概算。到八月一，现在预算法的规定是八月底以前，他要把这个所谓的预算案送进国会。那么5/20就职，那看起来这个预算恐怕要什么推给说马前政府编列的大有问题，因为那是在编概算期间。但是5/20他就接班了嘛。而事实上各位也知道嘛，通常来讲，你当选之后一直到他正式就任那段时间，其实政府就在做交接了。所以这件事情看得很清楚，这应该是这就是蔡政府的官员们显然的是想要巴结新组织了，所编进来的。那第二个，我记得我当时我还记得蔡英文曾经说跟马英九批评马英九，他说我跟马英九不一样，他特别讲了我的韧性比他强。那看起来这件事情看起来是，那他没讲是我的胆子比马英九小。你今天编这个预算，要严格来讲，国家大概也不需要要这么花要这么大的钱，除非说2500万足够作为所谓的跟邦交国之间或者跟国外之间做外交，可2500万台币要严格来讲，那实在是又微不足道嘛。是，可是对于国家预算来说，这笔钱是大钱。那我们看得很清楚的是，马英九执政时的，当然到我现在我也还常来说，马是有可被批评之处，但是看民进党的所有的批评都是对的吗？我觉得也不是嘛。事实上现在也证明了，法家湾就很清楚了。为什么要法家湾？表示你以前骂人家是错，对不对？那照理讲，你骂错，那你要拿出对的来方式啊。是啊。结果呢，你要拿对，你拿不出来，结果你还是做人家以前错的事情，来个法家湾嘛。就证明了一件事，就蔡英文的政府，我今天要呼吁的是，人民今天逼着国民党交出政权，表示我们确实有让人民不满的地方。那今天人民信任你们，相信你们，说把政权交给你们，那你当然要做一些是跟国民党不一样的。可是看起来从花钱的这件事上看起来就，那我下面不讲，没有不止不讲哦，是变本加厉。对嘛，那就是说得更清楚了，这呢看起来还在那加码嘞。所以我一直要呼吁的是，我们愿意接受人民的最后的决定，但是我们确实有不服气的地方，就是什么？就是你新的政府，你到底做了一些什么是比我们更强，或者我们错了，你改正了，让人民得到欢心？没有吧？100天，最近他们自己出来了，又死亡交叉啦。对，蔡英文的死亡交叉是什么？阿扁时代，这个马英九时代，这白日都没那么惨哎，就他现在比别人惨到这种程度，那请问，那不表示说你们显然的？原来你承诺是人民的，或者人民相信的，现在人民失去信心，失望，所以今天才会这种民调这么低。那这么低，这些事情不就一件件就是人民看到了吗？那请问你做这些事情到底是为了自己，还是为了人民？其实2500万说多也真的不多啦，你要拿去做外交啦，拿去做投资，可能真的都是小钱啊。但是有没有想过，这2500万，如果今天蔡总统告诉大家说，这是我买新车的预算，我把它省下来，我拿去捐给谁，我拿去干嘛，我拿去补贴个什么东西，这人民观感就不一样了嘛。2500万可以养多少孩子的营养午餐？我想请问一下那个林委员啊，就是说现在这个状况看起来，他好像是民调一直往下，他车子的防护就要越来越高。那以后是不是真的像韩明哥讲的，云豹假车开出来，坐坦克上街好了？我先不要这样讲啊。总统的说法是跟德国比嘛，说原来买那个车是低阶的，所以要买最高阶，因为德国总统那这个总理显然做的是最高阶的嘛。求你德国的国民所得，一个人多少钱？对不对？台湾多少钱？德国是多大的一个国家？这种比法很好笑，那你为什么
不连美国一起比进来呢？美国总统呢那个专机多大？那你先把这专机丢掉，买个更大的专机不就好了吗？当然不能买那么大飞机，是你没有地方可以飞嘛，是这样子吗？飞到屏东而已。所以我这是个人民的观感的问题，而且不是一件事情的问题哈。因为你稍早讲，譬如说6万块钱请一个人帮你烧饭，然后到苗栗吃的那个法国菜，究竟多少钱？到现在讲不清楚哎。你就看他那个人吃的那个道那个菜的那个有几道菜。按照那种讲法的话，那一个人大概吃了2000块以上。对，你到现在是账单给大家看一看嘛，拜托一下嘛。你的客委会主委讲过很大声说，这个是我们付的，显然就不是蔡英文总统付的。我就问你，这位主委，你付的钱是哪里来的？是你捐出来的吗？还不是人民的钱吗？对不对？那吃一个饭，总统吃一个饭，吃到不敢公布多少钱。这偷偷摸摸吃那顿饭，吃的不泄肚子才怪。比柯文哲对不对？柯文哲还不如。柯文哲好歹还打开了，我要讲完。然后你说这个车子的事情也是一样，台湾的国民所得在全世界讲起来是不高不低而已。你买这么好的车子，在全世界的国家元首里面，有多少人敢用这么大的手笔2500万买一辆车？我觉得没有几个国家，我对车辆没有研究，我相信没有几个国家敢这样干的。所以这个就是大小姐的脾气啦，对不对？你要当个总统，要叫最好的，以前的嗜好都要上来了嘛，对不对？那这个是什么？台湾是人民的观感的问题。是你如果今天上来努力了半年，努力了一年，你现在国民所得提高，经济非常好，然后你做了，你的民调一直维持很高，那我告诉你，你做这种事没有话讲，大家都喜欢你嘛。是。问题是你今天民调一直低一直掉，然后经济呢也往下掉啊，然后只有你的享受往上提升，这个未免脸皮太厚了一点吧？这不是说你得天下你爱干就怎么干呢？哎，搞清楚是武则天坐天，不是你哎，你不是武则天哎，你还算不上武则天呢。坦白讲，武则天还蛮能干的。说实话，有些历史学家骂她，只因为她是女孩子不服气。可是武则天很多地方是做得非常好的，至少用了一些很贤能的大臣呐。蔡英文拿出来这些人事，我们看不下去嘛。如果蔡总统真的是很有才能，然后帮助大家一起均富的话，我想大家都没话说哦。那么但是呢，现在不是啊，现在大家日子苦哈哈，可是蔡总统呢，却是花大钱，还是花的纳税人的钱，当然大家就会有意见了。等一下回来，我们还要继续来谈谈有。游行上街头，但是总统却告诉大家没事不要去走上街头。难道蔡总统觉得自己是做得很好，是没事的吗？等一下回来继续讨论。我们继续来解卦。那么今天呢，我们在讨论周末的这个大游行，大家呢是根本等于是蔡总统动员的哈，没有人是被这样子发动啊，像走路工一样，可是大家就这样自动自发的上街头，也非常的理性，非常平和的一场抗争游行就这样子的结束了。可是呢，真的蔡总统你要倾听民意啊，因为你如果再做不好的话，会有更多的人要走上街头哦。只是之前啊，佑正，我们在看这个蔡总统本来好像这个对大家这个，尤其像那时候对军人哦，你看好像是非常非常的好，然后还有说我们会有什么特殊的考量，可是等到真的又看到这么多人还是上了街头之后，是不是这样他就变了呢？这叫大小姐脾气来了。大小姐刚刚说坐车是大小姐需求，现在跟军工叫变脸，说变脸就变脸，也是大小姐脾气。所以是怎么样变脸呢？当然我们就听到了，你看他说没事就不要上街头，他是真的觉得是没事吗？这点让我们就觉得非常的好奇。蔡总统难道到现在他的民调已经死亡交叉了，可是他觉得他自己其实做得不差吗？来，韩冰。因为我觉得在蔡英文的想法是，你们这些人是故意跟我捣乱，你们都是国民党的外围组织，所以你们根本都不是真的有什么需求，你们都是被国民党动员出来的。其实很多民进党的人就定义说九三军工叫大游行，实际上是国民党的一种反扑而已。那但是事实真的是这样子吗？我们都知道最近这一段时间游行的不是只有军工教而已，其实各个团体包括旅游业下个礼拜也要游行的，对，然后那个渔民也要游行的，也要抗议的，很多团体那
观光业者、饭店都几乎都要活不下去了。对，为什么短短三个多月会出现这样的情况？就是因为你的施政让人家完全看不到未来嘛。那实际上，我觉得蔡英文总统讲这句话真的非常先，没有必要就不要上街头。谁神经病没事喜欢上街头，热了个要死。然后讲那天有去现场的，大家应该都热昏了。是，可是问题是为什么大家还是不得已要走上街头？就是因为政府做的事情让我们受不了。那实际上蔡英文自己以前没有上过街头吧？太阳花学运他也有去啊，好几次他都跑去现场了。当然他是去沾光还是故意去累积他的政治资本，那是另外一回事。但是你自己在上街头的时候，你怎么不会告诉这些学生，你太阳化学院之后怎么不会跟他们讲，没事不要上街头，回家乖啊？你怎么不讲这句话呢？那为什么现在等到你自己执政的时候，就叫大家不要上街头呢？表示你根本没有反省的能力，因为你还是觉得啊，我做得很好，都是国民党的错。那问题是国民党不会一直错下去给你，未来八年还是未来四年，你都打算用国民党的错去交代吗？其实那个武状元苏乞儿，就是周星驰的电影头，就有一段话。我们要先听一下，要不然的话，观众朋友可能啊没有看过那个电影的话，或者是忘记了的话，对周星驰当初的话说给皇帝听，现在要说给蔡总统听的哈啊，来听一下。你丐帮弟子几千万，你一天不解散，叫朕怎么安心？丐帮有多少弟子，不是由我决定，而是由你决定的。我，如果你真的英明神武，使得国泰民安，鬼才愿意当乞丐呢。其实你看这里头讲，周星驰讲得非常明白嘛，就是会上街头抗争的人有多少，是你蔡英文自己决定的。其实那天我并没有想到那天会有十几二十万人这么多啊，是，其实完全是被你蔡英文逼出来，因为你就是瞧不起这些军工教，一开始还想用分化的手段啊，我只对军人说啊，我绝对不会做事，人家去污蔑军人，那工教。公务人员呢？教师呢？你都忘记了吗？他们不是人吗？你故意做这种分化的手段，然后还放任的李文忠这些人出来放话，甚至还要求他们说每一个人要穿各单位要穿制服，要什么东西去走上街头。你们民进党以前有这样做过吗？你们都没有这样做的时候，凭什么这样去要求？你们根本就是故意要去分化整个游行团队，就是因为他们这种低级的手段，反而造成那边人更多。但是我必须说有一点我比较遗憾，就是后来蔡玉宇还讲一句话，他说你看这些军工教人员连抗议游行都是五点钟就准时下班，太守法了。其实我必须说人家守法，结果你们不守法，你们不守法的人反而去计较人家守法。是，我觉得蔡玉宇你自己本身的，我就不要讲说你父亲曾经改姓表那件事，那我们就不讲。我必须说一件事情，你自己本身是律师，哎，律师难道不是以守法为最重要的依归吗？人家在守法，你自己不守法，结果你还去讥笑守法人，那像你这样的人都能够当立法委员，中华民国还有救吗？那当然我知道中华民国有没有救跟你没关，你要台湾国，但像你这样的人能够建得起台湾国吗？然后讲打死我都不相信。啊，其实我们刚刚说到蔡总统换车的速度很快，我们说翻书很快嘛，结果蔡总统换车的速度比翻书的速度还快，没有想到他现在翻脸的速度。比他换车的速度还要更快哦！我们来看一下，还记不记得蔡总统在八月底的时候，那个时候就传出军工教上街头，他当时说：“哇，我能体谅你们，我觉得你们很辛苦，大家可以坐下来好好谈，好好谈。”好，一直到九月二号游行的前一天哦，蔡总统在军人的表扬大会上面还提到说：“我们会考量军人的特殊性，跟工教要分开处理，就是希望你们乖乖摸摸头，你们就不要上街头了。”结果九月三号啊呵。你们这些人不给我面子，我在那边跟你们好言好语，你还给我上街头。好，九月三号马上变脸了，而且这一天这个幕僚排行程也很有问题，给我排一个他跑去品酒喝美酒，人家上街头抗议，就你蔡英文下乡去喝美酒，应该要取消，对，真奇怪。然后呢，他说什么呢？就是刚刚提到，他说我们走我们自己的哦，就是这些人是你们，我们是我们，你们上街头你们家的事不关我的事。然后隔一天，他居然还跟年轻人讲说，哎，我跟你们讲哦，以后有诉求好好谈，不要像那些军工教一样动不动。就上街头，没有必要就不要上街头。所以有网友就说了，蔡英文你是不是摆明在欺骗我们吗？前面好声好气，后面说翻就翻脸，然后呢，哎，你是不是摸头失败？所以你变想要登熊去，注意哦，注意哦。接下来秋豆还有68个团体轮流要上街头，现在据说排队。路权都还申请不到，来小心。其实哈，这个总统府前副秘书长罗志强，他有讲过一句话，我觉得非常有道理。他说：“能还给马英九公道的，唯有蔡英文。”现在正在实现当中啊！你看，以前大家说民党批评马英九前总统什么，说啊，你距离人民太远了。结果谁距离人民远？我们数一下啊，请大厨来帮忙这个煮饭的啦，法式餐点的啦，品酒的啦，换2500万的车子，到底是谁离现在的人民距离比
较远，一比较就知道了。以前我都觉得说啊，这个当总统好辛苦哦，你看那个马前总统当了8年之后，从一个年轻的这个政治人物变蛮苍老的，结果哎。我发现说原来是马英九错啦，原来蔡英文总统他当这个生活品质蛮好的，只是说两个人的个性不一样而已，其实当总统还真的还蛮不错，我们可以看到这个生活品质哦。可是你去思考一下，就是说这真的是台湾人民想要的总统吗？蔡英文总统他一直常常最常讲就是沟通跟谦卑嘛，以前他是蛮会沟通的，我数给大家听，他现在说这个人民啊，如果没有必要就不要上街头，可是以前他每一场这个社会运动无一不语啊，都坐在第一排啊，头上绑一个袋子跟大家一起抗议，那个时候蔡英文主席超会沟通的，国防部的抗议、反核的抗议、陈云林来台的抗议、反毒牛、反客纲、反黑心食品，哪一场他缺席过啊？没有，你只要 Google 蔡英文抗议，然后按图片，超级多都是他站在第一线。结果怎么你当了总统之后，这个沟通的功力就开始直线的下滑，然后就躲起来了，开始去参加品酒的活动，说啊，我们做我们的，你们抗议你们的、啊，反正好像很随便，就是说你们爱怎么样就怎么样。其实这才是蔡英文最大的问题。2008年的时候的蔡英文说，最大的暴力是逼得人民走上街头的政府。那今天12万人、25万人站出来了，就是你今天逼着人民走上街头，结果你今天竟然还说什么啊？那我们做我们自己的，完全没有把这25万人的声音看在眼里，放在心里。这如果就是你所谓的沟通跟谦卑，那对不起，实在是太失败了。我们看到蔡英文总统是这样子，他的民进党是怎么做的？很多人对这次军公教这个上街抗议的很多的这种反面的说法是说啊，我不知道你的诉求是什么啊，然后那反污名，你们要尊严，哪里有人污名你啦？你说说看，哪里缺少尊严？说说看，哎，很好数啊。参与委员在取笑人家5点就是结束游行，人家合法的还要被你笑，我就说蔡依瑜立委他就是民进党的猪队友，因为当他们在找到一个这个切入点，说没有人污名你啊，你干嘛要上街头的时候，哎，没有啊，蔡依瑜委员他不就在正在污名军工。公教吗？王定宇委员说，这个是社会上的极少数人要来激怒多数人，这不就是在污名军公教，就在讽刺军公教，让他们少了这个尊严嘛？所以就是说，蔡英文政府现在不管是行政院，不管是总统府，不管是立法院，三边其实已经阵脚都全部乱掉了。给蔡英文一个建议，如果真的接下来想要继续做，就像刚刚佑正讲到的，这个排队上街头已经排到都不知道行程表，要排到下个月、下个月，排到明年去了。对啊，那每个6日这个游览车的司机他们都开游览车载大家来，唯一的生意来源就是在这个地方，实在是觉得非常的讽刺，非常的可笑。他们应该要把这个总统府、行政院、立法院重要人士，真的静下来，好好的了解到底接下来我们要做的是什么，不要再像无头苍蝇一样乱飞、乱咬、乱放话、乱做事。好，子哲很快补充一下。对，说到比较，我一定要再比较一次，不用比那么远，我们来比这个蔡英文执政以后6月份，大家还记得吗？有一个非常漂亮的罢工活动。哎呀，华航罢工是吧？华航罢工当时呢，有200多位的华航空服员到了华航大楼前去上街抗议。大家还记得吗？当时蔡英文说了什么啊？他要出访的时候，机场说的嘛。他在出访前多么温暖啊！他说呢，如果不是忍无可忍，有哪一位空服员会上街抗议？他还说的，我一定要再重申，对啊，要确保这些空服员的劳动权益。当时给这些空服员多么大的温暖，对，鼓舞很大的士气啊。可是93，我们军公教上街头，是我等了好久，真的，我一直在想说蔡英文到底会不会出来讲话呢？结果他讲了，他讲话了，他讲，他说，咱给阿兰你，对，我们要走自己的行程，对啊，没事，不要上街头了。对，这真的是一个很大的对比。为什么对于这些高颜值的空服员给他们的这么大的温暖，结果对于15万甚至是20万的军公教上街头，结果冷漠以对？是因为选票的考量吗？是因为这些人的立场跟你不一同吗？这个哈，我想呢，作为一个国家元首哈，不应该哈一样的陈抗，却有两样情。我想哦，这个是不公平的。好，我们先休息一会，今晚跟我们马上回来。大爆挂
我们大家继续来解卦。在刚才我们谈蔡英文总统在面对外界的质疑，他到底有没有好好的沟通呢？还有就是他不是说要谦卑吗？可是当看到反面的声音出现了的时候，他的态度却是什么呢？大家来看一个画面啊，其实在这次好像在秋季的现场就有人在抗议他，可是呢，结果那个人的下场是什么？佑正哦，直接被。当场带走，拉出去带走。所以蔡总统他也跟你们讲说，我们走我们的，你们做你们的事情，但你们不要太过分哦，太过分，警察会来抓人哦。嗯哼，是，所以这个就是蔡总统在面对不同的意见这样子的一个态度呢。那你说要怎么样沟通？来，李新议员，你先来评论一下。带走，这个讲起来我们觉得很好玩的是，他也说过了。他不只是带走嘛，他应该他讲了，只要有意见，然后政府没听见，再拍桌啊，拍一次可以拍两次啊，对不对？拍三次都可以多拍几次嘛，对不对？对。可是对，那是他讲对政府啊，可是对我蔡英文啊就带走啊，他只是没讲出来嘛。这种啊，刚才讲的是大小姐脾气啊，我记得还印象很深，其实呢就叫公主病了。前年我开始的时候有人讲什么某某人公主病的时候，我还想这是什么意思啊？现在知道了。后来就当然仔细问一下嘛，他终于知道了。蔡英文就典型的公主病嘛。他从小他真的叫做呵护长大的，而且是那个那是家里的那叫家财万贯。他的爸爸曾经干了些什么糗事，我还有一个长辈就叫忘年交的朋友还跟我说过他爸爸。他那朋友讲一句话，做好骗人的啦。那以前合作的关系我不讲，那提议员了。可是呢，他家里就一直都是非常的顺利的嘛。是。所以刚才为什么包括 Prada 什么他全部都有。今天政府我客观的说了。就像刚才几位提到，你今天真的是国家的这种经济状况好，这个叫做这叫大家都真的到了歌舞升平、太平盛世，2500万的车大概也不算什么，因为人民都要感谢他，要宠他嘛。可今天不是嘛？刚才这个我们玉芳认为说得很清楚啊，对老百姓来讲，人民来讲。把国民党已经骂惨了，骂到丢掉政权了，然后期待你给我们改善了生活，最重要就是经济嘛。可是你看到吗？国民生活就是到现在为止，只是一路看着往下滑。是。然后呢？你的享受，你的配备是一路往上拔，这完全背道而驰。那只是呢，我也就讲哈，最近哈，这个游览业、旅游业的朋友想反话酸我，你知道？他说：“哎呀，你看看，你看蔡英文就是有本事嘛，对不对？你看看大陆客不来啦，你看游览车业这观光业、游览车业这么惨呐，他就用这种方法操作一下，你看一操作，游览车马上上千辆，五套的话啦，因为有人来订，有来订车。”所以蔡总统是牺牲自己的声望，成就了游览车业者有生意吗？你这个你们这太伟大，你们这个行政院搞不出名堂嘛？我就去轻轻一出手，你看看，上千辆车子都来了，而且呢，刚才说过了，还有一堆的等在后面排队的。是啊，所以你看看他呢，现在用这种方式解决我们游览车业的困境。我被他酸了一顿，我还不知道怎么回答了，那也是事实。我昨天站在街上，等后那游览车多到我在路边啊，说老实话，一直等他过，因为我去的比较早，我2点多不到2点，1:40几分就到了。是，甚至我在大校门那一边有几个团体要我去啊打招呼。对，那个时候我还在想说，手机上看起来每天很热闹，你知道，应该是人很多。可是呢，1:45呢，我看看。如果我们的经验看起来好像还没有那么热闹啊，好，这边打完招呼有大概2点5分，我就回到我们约好的在那个新山南路跟信义路口。是，那么我们都送了一些水，准备了一些水啊，怕游览，因为看天气还蛮热了，都还是要感谢天了，因为本来说是下大雨的天嘛，雨停了，哎呀，看来老天爷也有眼了。2点多，好像人已经一路塞个。队伍啊，一路走。3点呢，我想说大3点半应该可以结束了，因为我们还有些行政想跑，因为政治人物是不受邀嘛，哈，也但不拒绝，所以我们也试下，就是说我们来这里表达我们的关心，可是呢，我们也不要去在这里头去搅和去了，因为今天的主角是军工叫警，就是3点半还有人跑来问我说啊，中正，我还记得好像说，中正理工学院在哪里？我眼前看到的是什么？国防管理学院。就我伸了头看了老半天，还是没看到。后来我就问他说：“那中正理工学院到底在哪里？”因为别人在问，他说：“我所他们说要排队，那记者啦，他们如果排队的话，中正理工学院应该还在很后面。”好了，我老实讲，4点钟啊，还没散，还在继续走。我自己想，糟糕了，我那边的行程约好的，我一定要去参加那边的行程啊。所以到后来我只好先离队，还真有意思。才走到旁边一位啊参与的市民啊，夫妻两个是拿着水，看样子因为晒昏了，你知道，他们可能要到那个冰果店什么的。你看到我说，李议员你怎么现在就走了？我还真尴尬了。我说我真抱歉，因为后面还有人行走，非得赶去，迟到很久了。是，好，人家说，哈，了不起3万呢。
这昨天啊，老实讲，我自己看了15万，恐怕都是已经是最保守的估计了。嗯，好，这一些人走上街头，为什么呢？那就像那个，我们这个是刚才放的电影啊，很有意思啊。如果今天你英明的话，谁有愿意啊？嗯，你讲的话是没错啦，上帝都很累，没有必要，没有人就不要常常走上街头啊。这个话我觉得讲的是对的啦。嗯，如果是在你干总统之前你讲这句话，我觉得客观。现在你干总统，你讲这个话，讲风凉话了。以前都是你带头上街头啊，那现在问题出来了，如果你真的做得好，军工就要上街头吗？而且很重要的一点是，军工教体这么多年来，就算你要是一直啊，他们是比较支持国民党的，老实讲，我们想动员他们也动员不了，因为军工教体他们的特性就是不同。他们这是有史以来第一次军工教体是正式的走上了街头，一个国家最重要的安定的那股力量，他居然走上街头。他真的叫没必要，他叫他没事吗？啊，想办法修赢哦，是啊，当然不是嘛。好，其实哦，我们说蔡英文很喜欢把这个民进党很喜欢把马总统拉出来，以前都拉出来救援嘛。可是我跟你讲，现在真的不要再把马总统拉出来了，因为再拉出来你会打自己的脸。刚刚玉琴有讲到，在9月3号嘛，他去这个秋季的时候，军人节嘛，他去秋季的时候，外头有人在中立直播面抗议，结果当下蔡政府采取的作为是把人给拉走。好，那我们来看一下以前马总统怎么做。我记得非常非常清楚，在他执政比较后期的时候，抗议也多啦，所以那个时候呢，他要求警察不要抓人，设了一个陈抗区，他弄了一个像巨马什么东西，也不是巨马，就拉一个红绒绳在旁边，他的行人旁边就围起来，抗议的乖乖在里面，你不要出来，我也不抓你。当时的马英九这么做的，现在蔡英文你才刚上任而已，你就如此的滥用警察权，把对你表达民众的这表达声音的民众给抓走。而且我要说，他在中烈祠进出是坐在车子里面哦，根本不会有任何危险的哦，所以根本那些民众没有办法跟蔡英文，连蔡英文脸都看不到，你就这样把人家抓走，来小心，这是现在的蔡政府。不只是这样子而已哦，因为我们知道我们国家现在的社运团体，他们是非常反对国家目前的这个集邮法，他们认为这个集邮法是一部恶法，所以呢，他们有一个叫做集邮恶法的抗议联盟。这个联盟呢，在选前的时候，他们是经常跟民进党的立法委员站在一起，说我们要一起修这个万恶的集邮法，因为我们要有人民抗议的权利。结果2016年选完之后，现在这个联盟呢，他要去继续的主张这个的时候，几个人权立委，包括顾立雄，包括游美女，包括陈其迈，现在在他们的修法里面都要求要保留禁制区，还有呢强制排除相关的法律。也就是说呢，以前的这个集邮恶法联盟呢，跟民进党的委员是完全站在一起的。是，现在呢，民进党委员说，哎，没有没有，我们要陈抗区啊，我们要如果你来抗议的时候，要把有可以把你人带走的这个权利。所以你就可以看得出来说，为什么对换了脑袋，他又是一个法夹弯。所以为什么会发生那样的状况？其实就是因为民进党的法夹弯。如果民进党照着原本他的诉求跟主张的话，这些人应该在那边抗议是绝对不可能会被带走，绝对没有问题的，因为没有禁制区，也没有强制排除的法律嘛。今天基本上会这样，就是因为他们民进党的立委又法夹弯。可是你事后想想看，真的很意外嘛。我们回想选举的时候，那个在参会里面，大家还记得吗？有民众这个买了很多餐券，结果记者采访他说：“哎，你买了几张啊？”哎，结果马上被民进党党工锁喉带走。所以这个被带走哈，不是第一次啊。是啊，是啊。而且现在我们看到，现在这个蔡总统要准备好啊，因为不是只有9月3号一场大游行嘛，今天都看到台电的人在抗议哦。这个我不晓得大家有没有特别注意到，因为他们其实要抗议，就是说你不能是什么，你不能是雇财团，你不能够说今天你要去修法，然后害这个电价一涨，你也会害到我们自己台电的这个员工们啊。今天他们是用这种接力的这个抗争，然后呢，我要请教一下林芳委员，他是不是把这个全国的各行各业都快要得罪光了？因为我看到发现走上街头去抗争的，你看9月3号已经是军工教警消劳工团体，对不对？然后呢，在刚刚我们谈到这里面也看到很多国营事业的单位啊，然后再来今天有台电，那接下来呢还有陆陆续续民间的行业，各个行业大家都动员了，有人说我要去丢虱目鱼抗议，有的人说我要去丢石斑鱼抗议，哈，这含血含泪的要去抗议，这真的是让大家是叫苦连天。可是蔡总统呢，他好像是无动于衷。我想他也不是无动于衷啊，他那些应该还是很介意啊。可是呢，他我想他那个大小姐的脾气啊，他就表面上就是一定要神圣自若。你看这个继续来的话，甚至到最后人家像丢马英九鞋子一样这样丢他的话，你看他会不会受了受不了？我先这样讲了哈。先讲那个在忠烈祠那几个群众被带走的问题啊，
我觉得那实在很无聊。如果是国安局的人员，应该被谴责了。嗯，他们几个是叫中华民国万岁。是啊，嗯，他们不是骂民进党，更不是骂你蔡英文嘞。嗯，那讲中华民国万岁，你今天如果说蔡英文会做人的话，你也跟着喊中华民国万岁，那不就大家就很棒了吗？大家都皆大欢喜，白就有人说支持自己的国家被警察带走了吗？嗯，他如果说打倒中华民国，你把他抓走啊，有道理。他是中华民国万岁，你把他带走。我不晓得他们脑袋在想什么，在国安局这些人。第二个哦，民进党呢本来就想说啊，这次如果来个两三万人啊，他就说你看国民党果然是气数将尽嘛，就来了这么多人，他就说国民党权力在动员。我这样讲啊，这里面不少的人啊，其实自从年终慰问金被取消的时候呢。县市长的选举也没有投国民党了。今年一月的立法委员选举也没有支持国民党了。我相信这里面有不少人是这样子的啦。你总统的都没有投啊，总统都没投。当然了，立委跟总统在一起，对呀。所以他们这些人，坦白讲，是为他们自己而争啊，也不是为国民党。国民党有这么大影响力，这么大动员能力的话，我们就不会落选的了，这样好不好？就是说，对不对？所以我觉得民进党自己要好好去检讨，而且说话不要让人家想起。立法院的三宝，你知道吧？嗯，哦，不要这样子哈，这夫妇五权子其实也不需要这样子。我要讲一件事在这里，就是说，你真的希望他们五点不要结束，然后接着去占领立法院或占领行政院吗？嗯，二十万个人占领不了立法院跟行政院，连总统他都可以占领。嗯，人家没有这样做，你应该鼓掌说啊，这个我们虽然不赞成你们的诉求，可是看到你们这样井然有序，而且地上没有一片垃圾哦，真的，这是真的，我们真的也为你们鼓掌哈，也表示佩服你们呐。对，你要讲这样的话嘛，你哪有去这样子修理修理人家的？那如果这样子，你把人家激怒了哦，下次人家再带十几二十万人上街头，是，下一步就真的在你立法院跟行政院了，因为被你激出来了嘛。对，民进党哦，其实我们要谢谢你们。国民党叫蓝军呐，蓝军的外号叫懒军呐，嗯，其实很懒的啦。我坦白讲，我们常常办活动都没有民进党支持者那么激情，那么踊跃啦。那他们很踊跃的是什么呢？已经忍无可忍的时候才会很忍。是，这里面就是包括被对方给激怒，那他们就会上街头。所以民进党，你们尽管讲，继续讲，好像还有很多的示威抗议，我看人数会越集结越多。是，好，我要抢救这个我们的观光业，现在脑筋也动了，可是呢，这到底是不是对症下药？我们马上回来还会继续讨论，稍回来。那首先针对张宜兴政委，他今天在昨天在脸书的一个发言，那这是张宜兴政委他个人的一个言论，他在脸书上的一个发言，那并非行政院的一个正式的政策立场的说明。好，我们今天刚刚看到的这一段访问内容呢，是这个行政院的发言人哈童振源他讲的话，他今天早上这样子讲呢，让我们真的觉得说，现在我们的行政院整个团队是不是在错乱啊？搞得好乱啊！其实我们接下来呢，就要帮大家来看清楚。这个到底是一个什么样子的政府啊？因为呢，行政院政务委员张景森现在呢，我们推观光是他负责哦。他的现在呢，他就讲了，他要怎么样抢陆客啊，要振兴我们的观光。因为你现在急啦，陆客不来了，他当然急嘛，那是他规管的范围。那他现在就讲了一句，他不管啊，你对北京这个政府的态度是什么？希望网友要分清楚人民与政权的差别。陆客是我们最需要的朋友，所以呢，我们是不是要好好的，不要再有任何歧视的言论了？我们就是要张开我们的双臂，好好欢迎陆客们。可是当我们一看到，行政院的发言人啊，他居然会说那是他个人的言论，不代表我们行政院的立场的时候，这个时候我们就觉得太有意思了，要好好的讨论一下。来，韩冰，你怎么看呢？其实我也必须说，童振源，你也不用急着打张景森的脸，因为搞不好等一下又有人来打你的脸，是吧？因为你们到底谁讲的是对，其实我们从来就没搞清楚过。那张景森为什么要突然讲这句话？如果单纯就他这一段的言论来讲，我觉得他讲的是有道理的，就是我们本来。不管你跟中国大陆本身政权是什么样的关系，我们希望陆客是我们的好朋友，我们也希望他来台湾消费，也希望他来观光，这是 OK 的。可是为什么
他必须要用脸书的方式去讲。这个再来说，应该你们民进党内部自己大家沟通之后，直接用童正源来直接发表，不是更好吗？这样不是最好？为什么民进党没办法这样做？我认为这是有目的的，是，也就是民进党内其实独派的力量很大，所以如果行政院扒一下这样讲出来的时候，独派恐怕反扑会很强烈，所以我先找张启生出来讲一下。那如果外面反弹实在太大，就说反正他自己讲的跟我无关。那如果反弹不够大的话，哎，看起来很可行，那大家我就顺水推舟跟着走。所以你看，童正源虽然说他代表的不是行政院的立场，可是问题是他讲的话也是，他也是在讲说我们欢迎陆客来啊。对啊，所以你到底是立场，不是就是欢迎陆客吗？你也是欢迎他来，那所以你要我怎么去解读呢？难道我要解读是说，对我们欢迎陆客来，但是我们还是要骂你？你看陆客还是不对，我还是要骂，但是欢迎你们来。我请教一下，你们是人格分裂还是怎么样吗？我搞不太清楚，你们到底想要表达什么？但最重点是，我觉得其实哦，民进党到现在为止，他的两岸政策他走不出一条路来，为什么？因为他明明在选前就预知到。你只要不走九二共识这条路，你跟中国大陆是没得谈的。他们自己非常清楚这一点。可是问题是，现在他真的执政了，他没有办法去解这个死结，所以只好用各种旁敲侧击的方式，把责任全部都推出去。反正都是你中国人自己不要来啊，都是因为你们这些网民太差，都是因为谁谁谁谁谁，你们大家自己不努力，跟我民进党没关系。我是很善意的对待中国大陆人呢，只是你不愿意来。他们现在只能用这一招，但这一招马上会被人家看破手脚，因为接下来有一大堆的团体，因为人家吃不到饭了，所以他非来跟你抗议不可。那你怎么去解决它呢？政府可以用贷款，可以用其他的方式 去解决。可是问题，你能解决多久？我们有多少钱能够去做这样的前坑动作？实际上，九一二等于那个接下来那个旅行业者要去抗议的时候，我就觉得很奇怪，我就问他说：“你们为什么要等到九一二？应该打铁趁热，大家一起来啊！”他说：“因为陆权只能排到九一二。”那我就说：“你们是精神状况有问题吗？民进党不是告诉你集会游行法是不重要，是不需要存在的吗？你为什么不直接冲到总统府去跟他讲呢？”但是问题是，这些业者不敢，为什么？因为他们是业者，他们都是以政府为大，更重要的是，他们希望政府能够贷款给他们。那所以现在已经分批被叫进行政院去摸头了。那民进党现在就只能用这一种私下沟通协商，想办法给几个人有糖吃，想办法去分裂化解他们的方式。韩冰，你是说他们现在12号以下礼拜一要游行？是。而我们上次就看到了嘛，这总统都是事前先摸头的。对对。你是说现在他们正在被摸头？现在其实他们有一些主要人就是已经分批都去跟林权谈了，因为他们的业者真正当然需要的目的是，你说这两天要贷款。其实从上礼拜就开始了，他们一直陆续都去了。其实很多人都知道这件事情，但他们就是希望这个游行不要扩大，只要再慢慢慢慢这样，就是稍微向正一下就算。所以这些言论也许不是真心话嘛，就只是摸头的。我觉得他们都一直不断在放消息、测风向，看风向往哪里走的时候，他们在准备往哪里变。我们这个政府基本上就好像每天看天有不测风云，我看风往哪边飘，我政府又往哪边拐，所以我马上要急转弯。什么？因为风向随时会变啊，像台风一下来，日本一下来台湾，他不知道往哪走，所以他只好跟着到处乱跑。我们的政府如果未来都是这样子，我觉得这个政府真的马上就要完蛋。其实我赞成韩冰的说法啦，因为我觉得张景生。点子王嘛，他又是一个你知道向来就很有争议的人，很敢讲话的人，我们说什么什么不怕滚水烫嘛，所以让他出来带个风向，发现不对，行政院再出来打脸，那也是刚刚好而已。不过我们来解读一下张景生最近针对陆客提出的两个政策方针，就刚刚那个广告的时候我们聊到，首先第一个，他在之前讲说要找观光局去大陆嘛，推销到台湾观光是很安全的，因为那时候刚发生火烧车陆客24个陆客死亡的事件嘛，所以你有没有觉得张景生的态度或行政的态度是在告诉大家说，你看大陆客不来啊，就你们旅游业不安全嘛，所以你们赶快去告诉人家说我们很安全，你们赶快来。这一次他要告诉大陆人的是，不要再有任何仇视的语言，好像就是说大陆客不来都是你们这些网友，谁叫你们骂人家，说什么人家不来我们空气变得很清晰，都是你们害的，不要再仇视人家了，人家就会来了。但是我没有那么笨吗？我请教一下指责，是重点是你不承认九二共识跟安不安全跟你骂不骂陆客一点关系都没有啊。张景生真的太有趣了，太枯手了。事实上他发表了这个要跟陆客当朋友，还呼吁大家不要歧视陆客这件事情哦。我大概在第一时间我就在脸书发文了，我的标题叫做“肉麻当有趣”，对，还是今天晚报的标题。那什么肉麻当有趣呢？我觉得这真的是非常恶心又矫情。请问，中华民国这片土地上最歧视陆客是谁？不就是绿营的这一些明代、这一些团体、这一些组织吗？怎么会现在反过来要求要呼吁说大家不要歧视他们？如果只要他们不歧视，那大概
就很少人会很不理性的去排斥这些陆客了。我不需要说，世界上所有的旅客都一样，一定有好咖，有烂咖，对啊。可是呢，现在绿营过去呢是一贯性的、有组织性的、系统性的呢，给他们贴标签，陆客来台湾就是这个会把空气宁静就来了。对，想想对不对？想想论坛七月四号那篇文章，我们印象好深哦。对，那时候都用非常感性的一些这种画面啊、文字啊，然后里面就是说，台湾人并不需要依赖中国，还说香港高度依赖中国蝗虫式观光客，这惨状历历在目。他是形容说，大批的陆客到了香港，那是一番惨状哦。对，那结果现在我们看到这个张景臻，他说不要再发表这种言行，他说这种话都叫做什么？叫做鸟话，你要大陆人情何以堪啊？这好错乱哦，这是情何以堪。大家不要忘记，我帮大家回想一下，王定宇委员啊，过去在台南的时候是谁把海协会副会长张敏京推倒的？就是王定宇嘛，就是你们民进党人嘛。王定宇最近当了立委，还开了一个记者会，说他说啊，大家不要这个有一个谬误啊，觉得好像现在陆客减少，台湾观光业啊经济就会垮，因为呢我们的日韩欧美的旅客是提升的。拜托啊，这个他的算术跟那个其他人哦，大概跟我们不一样，对，跟我们不大一样，为什么？拜托，这个陆客的基数是比较高的嘛，因为每年来台湾陆客有大概四五十万嘛，他基数高嘛，所以只要他掉了1%、2%、10%，那哪是其他日韩旅客补得回来的？所以呢，真的太夸张了。不要忘记，还有民进党一个立委也是很保的，叫做陈欧珀委员。陈欧珀曾经说什么？他说一澳客啊，不是澳 K 哦，一个澳洲旅客可以抵15个陆客，对啊，那既然可以抵15个陆客，那请你要去招这些观光客来，请你到澳洲去啊，怎么要到大陆去呢？这大概是有点怪啦，因为逻辑，对啊。最后呢，我必须要说啦哈，张景臻其实他的话是对的啦，哦，就是说你不要歧视陆客，那我们再去拓展这些陆客来，其实这个是对的。当然，可是当然，请你对民进党，请你对你过去的这些所作所为，跟你们自己人讲，对，跟你们自己人讲，你跟共聊阿德烈，请你跟社会大众道个歉吧，对不对？法夹弯，我们常说开车啊，要转弯也要先开个方向灯吧，是不是？所以呢，我想呢，然后现在又被打脸了，所以现在民进党整个政策，不是，而且张景臻他那样讲是在打脸什么？打脸小英基金会？想想论坛吗？是打脸蔡总统吗？意思是这样吗？我补充一下子，刚刚讲到，就是说民进党自己人其实就是最常发表歧视性大陆客言论的。我之前在一个节目里面，让他那一集他就是在讨论说陆客在台湾哦，2个小时的节目完全呢，里面很多民进党的委员全部都说什么啊，陆客来啊就是没礼貌啊，426啊就是破坏公务啊，搞得大家水泄不通啊，自己人都没有地方去玩啦，我们台湾人要去哪里玩都没有地方可以去玩啦，就这样讲2个小时。我觉得张景臻第一件事情，他应该要先去跟这些委员，好像我经常不太记得，但是都是民进党的立委，对，就常上政论节目的民进党的委员。那我第一时间看到张景臻发表之后，我就想说，哎呀，执政啦，终于觉醒啦，终于知道说不要发表歧视性的言论是一件很重要的事啊，你要先跟你们自己人讲啊。结果没想到今天马上被行政院打脸，哎，洪正元发言人说，哎，你这个是张景臻个人的言论，不代表行政院的立场。我们来看看张景臻说了什么？到底叫做不代表这个行政院立场，不代表代表就他比较好奇的是我们行政院到底什么立场啊？他就是因为行政院会讲清楚，他不讲还好，他一讲之后我们就发现说啊哈，这就是你行政院的立场。张景臻说呢，不管你对北京政府的态度是什么，要分清楚人民跟政权的差别。相反过来就是说，行政院的立场是不用分清楚，没差就攻击北京政府就好了。第二个，他说陆客是我们最需要的朋友，因为陆客来台湾是喜欢啊，那也带着美好的回忆回去啊，哎。如果是说这只是你个人立场，不代表行政院，意思就是说什么我们不太需要跟陆客做朋友啊。第三个是，请不要再不经意发表歧视陆客的言行了。相反的立场是，发表歧视陆客的没关系，尽量没关系啊，随便你啊。如果这就是所谓的行政院的立场，那陆客谁要来啊？陆客听到行政院发表这席话，我不晓得他们心里是怎么想的，应该蛮心酸的。我觉得行政院应该是在动员9月12号这个旅观光旅游业者上街头，对，他们现在做动员的动作。对，不是在搓掉了，不是搓掉，是在动员上街，他们更抓狂就对了，是不是？我先发表一下哈，童正远他们就是说行政院的团队哦，其实对于张景臻是从头到尾都是有意见的，所以
张景生这个人会进入团队当这个所谓的政务委员，就是等于不管部的部长，我认为不是林权的意思，嗯，这个一定是上面的意思，那是小英他听了谁的建议一定要用他，嗯，非用他不可啊。你看他进来，其实他好几次表现都不是很好，嗯，啊，讲的话也不是很适当，可是还是稳坐钓鱼台。嗯，那今天讲的话是他这一阵子来讲的最正常的话，就行政院出来打他的脸。嗯，所以行政院为什么你说是他是坏学生，他现在当了好学生，你也罚站他。嗯，啊，那你行政院就要讲，那好，张景生错在什么地方？那你认为张景生应该怎么被改正？是，然后最重要就是你刚刚主持人讲说，那你行政院立场是什么？你说出来给大家听嘛。我真的很想知道。我们不以人废言呐，对张景生，其实他是个非常有争议性的政治人物了。是，但他今天讲的这一番话，其实是正确的，是应该，就是说，你再怎么不喜欢中共这个政权，但是两岸之间的交流、民间的交流应该被鼓励，因为这对我们是好的。不是只有经济的问题而已，你争取大陆人民的好感，其实对台湾来讲也是比较安全的。他讲得很正确，他说大陆人民如果普遍对台湾反感，我看台湾才是真正危险了。现在在大陆有仇台的气氛已经隐然形成，没有错。请问我们要怎么应对呢？我们还要这样吗？那张景生现在讲的，我觉得没错啊。我们要现在讲一件事啊，大陆虽然还是一个很威权的一个政权哈，可是因为有网络的原因。现在人民大量在网络上表达他们意见，如果他们的意志力、他们的人数很多，意见很一致的时候，我告诉你，大陆也政权也不敢去威逼他们呢，而且甚至要跟他们走，你只要看几个歌星的问题，包括台湾的演艺圈的问题，包括这个韩国演艺圈的问题，是在什么时候大陆最后出来下手？对，就是因为大陆网民愤怒了，是。沸腾了，对，共产党，他是对自己也是很没有安全感的呢。你任何一个民众，不只有在什么在民主国家，即使威权的国家，如果民意沸腾的时候，你这个主政者、领导人，你也要很小心的去应付，而且如果可能的话，尽量也要顺着这个民意来走。哎，所以也就是我们跟大陆的人民去做朋友，争取他们对我们好感。对，其实长久来看，甚至眼前来看，对台湾是好的。对，所以张景生是对的。是，那其实童仲彦，我讲老实话啦，童振远啦，不是童振远，童振远啦，我讲个实话，你表现没有比张景生好多少。张景生有时候讲话哈，有点无厘头，还有点好笑。童振源讲话，我从来都不想笑。我们问一下那个李新宇啊，就说一直讲说我们要跟大陆做朋友，我们要跟大陆做朋友，但是，我觉得是不是请不管是林权院长、蔡英文总统，或是张政委思考一下，大陆在现在这个时候，会愿意跟你做朋友吗？我们刚刚就回到了我们讲的。你不承认九二共识，两岸之间就是没有交流，你就算是哇张开双手要拥抱大陆客，你一抱恐怕也是抱到空气，抱个空，因为人家根本不想跟你做朋友。是，而且不是李新宇，我补充打个岔哈，像你今天看到这个新闻嘛，哦 ，G20 如火如荼的展开，对不对？那习近平领导人跟这个南韩的朴槿惠，对他们可以见面，好，我们是不行啊，我们这两岸元首没办法见面啊。可是你看他们可以见面，他们可以去什么？冰释误会，可以针对最近中韩之间那个紧张的气氛，你看现在宋仲基。好，这些大明星，南韩的大明星在大陆都吃瘪啦。你看没有他们的画面，全部都是消音。为什么？因为大陆人民开始对你们南韩很反感嘛，所以他们就什么就禁制令了哈。对，那好，那话说回来，如果今天这种仇台的气氛、反感的这个气氛，那越来越扩大，那其实当然是对我们是相当的不利的。我们要怎么去自处？我先提一个，我在听欧习会跟这个英国哈，我先提一点，就是我到现在为止对民进党，我向来不敢掉以轻心。是，我因为呢，民进党典型的是个小共产党。对，共产党不要小看他。国民党被他打垮，打到台湾来，啊，然后呢，你看看他现在呢，成了所谓世界等于是第二大强国，不管他经济体，他的武力。如果我们依照以前我们小的时候一直教的共产党万恶的共产党，好像看起来就是很僵硬，只是嗜杀成性而已。那他不会有今天的现在的场面。可是他是非常灵活，非常有弹性。民进党呢，我一直认为就是一个小共产党。国民党被民共产党打败了，没有汲取教训，
来这里的深具教养了，可是没想到说怎么样去对付这种所谓的狡猾多端的共产党，没有真的练就好功力，结果碰到民进党来，碰到一个小共产党又被他打败。其实那个过程我们现在看历史来看，国民党在台湾被民党打垮，以及在大陆上被共产党打垮，那个历史你仔细看起来几乎差不多雷同。只是呢我们一直到现在，我这一点是我对国民党一直很痛心的呼吁，我们到现在为止从来没有真正公开研究或者讨论我们到底错在哪里，然后找出方案来，没有做。我是这个先讲说这一段故事。那我回来讲，为什么讲说民进党是小共产党，我不敢，从来不敢掉以轻心的，因为这个政党是长功于心计啊，只是常常的是天人算不如天算，啊，是十二国多阿后而已啦。就像我们刚才讲的，这么多年来，你看他对国民党的攻击，对这种说政府政策的攻击，当然有一些道理，可是呢，也不能否认是他有相当多的部分是什么，也都就是恶意扭曲、抹黑、恶意的这种来这个来打这个国民党。好，是问题是。就像我们常讲那个玩丢魔术那个丢球啊，耍杂技啊，丢两个三个还应付得了啊，等到你现在执政看丢四个五个的时候，你看就掉了一满地了。很理由很简单嘛，因为你以前所说的有相当的部分根本都是不真实，可是你今天你自己当家了，你要面对的时候，你发觉你就必须要面对那个真实，可是那个真实跟他以往所讲的正好背道而驰，他现在乱掉了。这个我讲的第一个我要提到，第二个我现在要特别要强调，就像刚才提到的了，今天像这个张景生，我多年的观察，真的不要小看民进党操作方法。我刚讲的功于心计，只是常常他们自食恶果。怎么说呢？张景生在陈水扁的任内，他是当红炸子鸡哦。是。好了，陈水扁垮台了，张景生有没有垮台？没有。柯P选的时候，他是他的总监呐、啊，还弄了个老鼠尾事件，所有政策都是他负责。对。好。他柯P选弄了成这个样子，他垮台没有？没有。没有。他是没垮台啊，他现在小英子，你看，哎呀，不管部的部长，他现在不只是管一个部哎，他是分管好几个部哎，好几个。好，这样背景就也就是刚刚讲的，看起来好像我们觉得，哎，总是在说了一些不恰当的话，或者他说了跟他的政党或他的政府的这个政策相悖的话。对。可是奇怪呢，是如果是照他们的立场来讲，早就已经拖去斩了好多次了，怎么还会再一再的被重用？对啊，而且你看他真的李新议员这一讲，我就想起来，就他好像可以。管很多事哦，现在在管观光嘛，之前在管我们要怎么环保节能减碳，然后说哎可以穿着短裤去上立法院啊，对，那我现在拖鞋，我现在说后面一段哦，因为跟民进党里头也有一些朋友哦，他们其实对张景生的分析，他们说了一个说法了哈，这个不妨大家听听啊，他是典型的是替他的组织去做所谓不好的事，那讲脏事不能说，就专门去帮组织去撕支票，他专门干这个事。撕支票是你看看，前些时候他不讲了，刚才讲枯手啊，对，枯手啊，不要忘记啊，他张景说过一句话，文林医院是个很枯手的事，对不对？对，文林医院是哇塞，你把国民党打垮了，很重要的一个影子，枯手的社会运动，最枯手的，你看到没有？因为呢，他替小英的后面的所谓20万户啊，那个社会住宅的公宅政策、啊，他先帮小英先撕支票，好，今天这个情况不是又是类似吗？请问。今天的大陆客不来，是因为大陆客不喜欢台湾而不来吗？对，不是嘛？也不是因为不安全不来嘛？是因为你们现在是翻了九二共识，马英九你可以批评他，可是所谓的九二共识、一中各表的这个政策，他换得的什么是两岸的安定和平嘛？对啊，所以大陆客才一直放来嘛。中共这里他有控制力的嘛？好，结果呢？我们这边说法是说，是大陆把水龙头关了。对，对不起啊。重点不是吧？重点是你们把我们，你民进党是把那个水管都给整个拆掉了，跟水龙头开关有什么关系？好，你看看，他现在都不说，可今天他又突然跳出来讲这个话了，对不对？哎，这个要这个中国大陆是陆包，大陆同胞是我们最需要交的朋友啊。是，哎，这个好像这个话好像是以前的话听完一定想说林玉芳讲的啦，这个可能是张景生讲的嘛？哎，怎么现在张景生这么讲了？后面还讲了，觉醒了，也不要那不要还要不经意的去什么就歧视大陆？对不起啊，把今天把网络把乡民或者是把台湾许多的民众养成今天去仇中反中，是国民党是马英九吗？不是吧？这不就是你们民进党干的吗？
可现在怎么现在突然讲起仁慈的话，突然一下佛心来着了。最这个张景生是某种程度他讲出了小英内心的话，内心真的想做的事情，真的理由很简单嘛，因为现在看了九二共识不肯承认了。你看陆克这个状况，现在直接冲击到9月12号，够几顶狼狈来往逮把来到总统府了。所以就张景生，我先把这些话讲出来，然后呢，那之后这九二共识真的就可能回来咯，是不是有可能是这样子呢？来，民防委员，我跟你讲，张景生讲的其实还有一件事，我想他们在处理那些游览车业的问题，因为他现在搞观光嘛，对，他这个时候来讲一些话，其实安抚这观光业，说我们其实不是没有帮你们讲话，按民进党其实有一些甚至很白目的，说了一些得罪陆客的话都有。可是我们现在坐在行政院的这些人是跟你们在一起的，我们希望陆客来很多，希望两岸来往很密切，所以你们也要给我一些面子啊！我已经帮你们讲话了，你们搞了一大堆人来台北这样子，我这管观光的这个点子王就变成什么都不是了，就没面子。所以这个都是他们的各种手段，因为他们这次是吓坏了，因为本来真的两三只小猫，后来发现动员的情形好像很不错，所以他们认为可能会有到5、6万、6、7万，没有想到搞了10几20万人，所以他们现在就要更加用力量去打压。你像年终慰问金的事，为什么在游行的前夕说年终慰问金照发到25000块的都照发？对，一样的，他现在就是用缓和，用有一点妥协，有一点安抚摸头这个姿态，希望让这些这个游览车的老板们消你这个抗争的力量了，你们消消气，跟我在一起，我们来从远哈从长来记忆，看是不是贷款的问题我们要放宽，然后陆客用什么方法来让他们来的更多，就这样子啊。我认为只有这样说，这里面有什么更复杂的动机，我认为没有了，也不要把这个民进党想的实在是太伟大了哈，共产党是真的在战场上把我们打垮了，他们用做了很多政治动作，但是人家是在战场上真的把我们打垮。民进党我觉得现在不是武力斗争的时候了，而且现在是完全民主开放的时候，民进党是也让你做了8年了，像你小英又回来了，你做的好不好，台湾的百姓在资讯这么发达的国家，他们自己会有数，他们也会来得及做准备。中国大陆人民当年被共产党骗一次就关进铁幕了，从此没有办法再做另外一次选择，要不然你要开放再选一次看看，不可能的事嘛。是啊，好，所以呢，等一下我们还要继续来谈一谈。现在呢，我们也觉得很纳闷了，行政院政务委员张景森为什么要这样说呢？而之前大家还记得吗？这个行政院长林权啊，对于自己的位子到底能做多久，他的官位保不保，这个态度呢，好像一副说那是要看谁在那里指指点点。难道他们现在是可以摆脱独派的压力，还是说这可能又是另外一种两手策略呢？我们稍后回来讨论。政治大爆卦，我们继续来讨论这个行政院长林权，那究竟他这个行政院方面对于现在我们的这个开放政策是什么呢？那么九二共识是不是真的有可能回来了呢？其实在刚才我们在节目当中也特别有讨论到这个话题哦。而可是我们当然也还要看看这个之前呢，这个有人就在说独派大佬们大家一直在忙得指指点点在旁边啊，那就看行政院长林权是不是应该下台呢，他们就有这种大声疾呼的声浪出现。可是看到院长好像是老神在说看是谁要我下台，那今天我们看到了我们这个对于一向让这个独派人士相当感冒的这个开放陆客欢迎陆客，现在我们是要这个由行政院长行政院的政务委员张景森说我们是欢迎他们不要再歧视陆客了。那我们就要问的是，林玉芳委员，是不是这表示说我们真的是变了，我们现在因为碍于民意的压力，我们即将要有更进一步的这个开放啊，不要再这个对于这个独派的指指点点有任何的这个好像捉襟见肘的地方，这些人最好都可以闭嘴了。这也是另外一种像独派的宣战吗？可以这样说吗？我认为张景森出来是像某种程度替林权甚至替蔡英文讲的话了。你说像蔡英文这么聪明的人，他难道会不知道这些独派，于是这些独派这些老男人会带给他很大麻烦吗？当然知道嘛。可是为什么还要相当程度的虚与委蛇呢？第一个有长期相处的经验了。第二个，蔡英文内心深处当然是支持台独了嘛。所以对这些同挂人，他也不好意思太不礼貌了。第三个原因是因为他的民调下掉了。
掉下来那么多了嘛，所以他现在对抗独派能力就下跌了，是这样子的。所以蔡英文要怎么处理这个问题呢？其实他应该要把心胸更广阔，对，更快大扩大一点，对军工教也好，对国民党党产问题也好，对很多的问题你要看大处看远处，而且要有历史感。你现在就是用斗志的手法在处理这些问题，那这样的蓝军的人或者是中间的这些选民当然起来对抗你嘛，对抗你的结果你的民调当然就会一直往下掉，那你往下掉的时候独派这些人就会过来跟你要东要西的嘛，然后骂你骂东骂西的嘛，一定是这样子的嘛，那这个都不能怪我们，要讲讲是你蔡英文自己源头的问题。其实你如果真的把中华民国搞得好，你就是总统一路当下去我们都没有话可讲，你民进党就永远执政我们都没有话讲，但是看起来是不太可能啊，因为以他们目前的胸襟还有执政的品质，好，譬如说你如果认为张锦森要出来替林权替你蔡英文讲你们想讲但是不敢讲的话的话，那你为什么童振源要出来打这个张锦森的耳光呢？这就很奇怪了嘛，所以就是个乱掉了嘛，就是说完全没有整合嘛。就我们现在觉得蔡英文，我说是我们国民党太差，不是国民党，不是民进党太强了，所以我们自己把自己打败了。你看，尤其是去年这样子年底一路过来的这样子风波，没有办法选嘛。那时候我们都是候选人，我们清楚嘛。这民进党其实是真的没有那么强。你看民进党现在执政以后，他拥有这么多资源，对，可是你看他安插都是自己人，然后自己处理这种大事、两岸关系的这种事情，就讲太平岛这些事情，就是看到处理的时候就是乱，就是一个乱字啦，是，所以蔡英文自己要去坐下去思考清楚了，你希望把这个国家带到哪里去，你两岸关系要怎么去处理，否则你未来这些台独这些老男人对你勒索对你批判对你要挟的这种情况会越来越严重，而我们是帮不上这种忙了。所以韩冰你也觉得这是有这种所谓林权派跟独派当中有角力，所以蔡英文跟林权找了张景生出来帮他们开了第一枪吗？其实我觉得不管从哪个角度来说，至少林权是忠贞支持蔡英文的，他算是鹰派的主要的构成分子。那蔡英文我觉得他如果够聪明的话，他应该要想到一件事情，他今天能够选上总统，当然除了因为国民党太烂之外，最重要的原因其实是因为国民党大家不支持国民党之后，中间选民转而去支持了蔡英文，所以才让他当选的。那所以他现在上任之后，他应该要去想好怎么样去满足中间选民的期望。中间选民的期望是什么？就是国家经济要发展，大家生活要改善嘛。那而不是去顾独派这一块。为什么？因为我讲的比较那个一点的话，独派这些人你再怎么样他还是只有投你啦。为什么？因为他没有办法投别人嘛。因为当一旦要跟国民党对决的时候，独派这些人他们只要一想到政权可能曾经被国民党夺走，他将来还是一定要支持你而已，很累都会投你。对，所以这些人根本就不是你需要去 care 的东西，你要表面上对他们好一点就好。但问题是蔡英文现在为什么举棋不定，你知道？因为两岸政策一直是他的死罩门，他本来一直想要一招去骗中国大陆，就是我们不要讲，不要用九二共识这个名称，我们用其他的名称嘛，什么都可以。这样子，我对我的独派这边也可以解套。这样子，我们双方也可以重新再来谈。我创造出一个新名词之后，我又能够创造出一个新世界，这样不是很好吗？但是问题是，中国共产党不是国民党，他不像国民党那么笨，没有那么容易被骗。中国共产党他非常直接，你如果今天不承认九二共识，就是我们什么东西都没得谈。他就是按定了这个死穴之后，结果蔡英文到现在他转不过来，他知道。他未来的四年，未来的三年多，他都必须要去面对这个死穴，因为他已经没有办法再翻转了，所以他只好用各种不同的方式，想说去缓和这种东西，想去处理，可是问题是没有用，因为对方就是不理你。那在这种情况下，我觉得蔡英文已经对两岸他已经没招了，没招的情况下，就只好随便每天丢一个风向出来，这边丢一个，那边丢一个，然后到最后，反正他现在唯一的办法就是一个，我累积民众的仇恨，到最后让民众觉得说都是中国大陆不愿意跟我们沟通，我已经用尽我所有的善意啦，那责任不在我，是在中国大陆身上，那对我蔡英文的伤害减到最小，因为我们都已经可以预见到未来两岸关系在这三年多之内绝对不可能改善，也不会有任何的进展，甚至
未来可能会更加恶化，更加倒退。那在这种情况下，蔡英文唯一的办法就是为了下次的选举着想，只好转化为仇恨而已。我觉得这是他唯一的一招了。啊，所以行政院方面有这样的态度，张景森有这样的谈话，而我们今天又看到准海基会董事长田宏茂，他在接受这个媒体访问的时候呢，他还很清清楚楚的说：“我不是民进党，我不是独派，我是台湾派，他不会主张独立。”哦，那让很多人就会纳闷了，就哎。我们一向认为说应该是非常深绿的人自居为浅绿，然后又说自己不是独派的人士，这是不是对于两岸关系可能会是一线曙光啊？那但是这个时候却又有担心说，这会不会又是虚晃一招，话都只是说说而已呢？来，两位谈一谈。这个讨论到现在哈，我终于明白哈，我们第一个讨论的议题啊，为什么蔡英文总统要花2500万把他的座车呢，要防爆防弹要升级？因为民进党太多自走炮了。这个不从张景森、顾立雄、段宜康、蔡益瑜每天光这样放炮呢，我觉得呢，蔡英文总统大概也很会受不了。刚才我要呼吁一下，刚才林玉芳委员讲了一个了，就是说民进党的这个执政品质啊，因为不可否认的，民进党过去只有在陈水扁执政的时候8年，他们曾经有执政过的经验。是，可是呢，他们执政的经验呢，虽然他们号称啊叫做绿色执政。品质保证啊，我这里我比较质疑，可能要多加一个字，绿色执政品质保证烂哦。我们可以看到你是说品质保证吗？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哈，现在真的是不管是在这个决策的品质上，或在用人的不适任，或者在价值混乱上，是到都让人看不清楚到底。民进党是要往左走，还是往右走，还是往南走，对不对？我们搞了一个南向办公室，对，对啊，那结果呢？结果南向的这个主事者呢，现在要派去新加坡当代表了，对不对？再讲到田宏茂，田宏茂委员，事实上今天我也在车上也听到他接受那个 Coco 姐的专访，对啊，他一再要撇开说自己不是极毒的哈，不是深绿的，这个我很难想象啦，为什么很难释怀？对，因为当初我们中华民国护照会加个 issue by Taiwan， 就是你弄的嘛，不就是他在当。这个我们的外交部长时候所弄出来的吗？对啊，之后推的嘛。对，就是说你这么鲜明的人，这么鲜明的政策，对啊，都让我们觉得你是深绿的，都是要往台独的方向走。结果你今天要做海基会的会长，你又说不是。对啊，这个就好像张景森今天事件一样啊，他又希望我们不要歧视陆客，要跟陆客交朋友，结果行政院又打了一巴掌。我在想说，今天张景森的脸哦，可能会觉得。有点热，还是有点肿啊？对，怎么会？所以我认为哈，这个民进党哈，先要搞清楚自己的价值、自己的走向、政策方向，不然呢，他搞不懂，人民更搞不懂。是李欣议员要补充吗？基本上来讲，我觉得这现在看的民进党真的是，我刚才说了，我从来不敢轻看他们，常于功于心计了。是，可是常常就是啊，玩过头嘛。哦，那今天你现在看，你现在不管是这个张景森，现在田宏茂的状况也是如此。那就有我突然想起来那个谁啊，那个胡瓜。胡瓜喜欢常常讲说，哎，我长得很像刘德华啊，大家听得哈嘻嘻笑，哈哈笑嘛。那这问题是他可以主观的说嘛。比较像啊，对啊，性格比较像，性格比较像是。我田宏茂现在是这样的，现在他开始讲了，他现在讲我是台湾派了，我是民主派了，因为现在看着当下的需求来讲嘛，他如果不这样讲的话，那大概他根本没办法去跟中国大陆谈嘛，因为他现在叫做海基会的董事长。那这种原则就是对老百姓的人民来讲，就会觉得痛苦是什么？就是你可以啊，像四面佛或36变，孙悟空36变、72变，天天可以变，可是人民不是这样，人民基本上需要的是一个值得信赖的政府，那个稳定啦。对，你的定位要清晰。你今天你说童振英这么说，然后张景森那么说，其实典型的就是国民党，民进党喜欢玩的两面手法嘛，这以前的共产党手段呢、啊。怎么说呢？童振英这么说，他是什么？要对着独派，他必须要做安抚的动作。可是呢，张景森他非常清楚，他现在他管的是观光业，这种两岸现在这种起这么大的波澜，是对国家的经济发展是不但是没有帮助，而且是重疾，所以他必须要去讲人话了。目的是什么？对，一面是其实是做给大陆看，一面呢也是对非民进党的支持的这一群，包括产业业者的这受影响的这些艺人们，说出你看好像非常温馨的话了，是都想讨好，重点在这，两边都想讨好，你不过就是讨好嘛，你今天到底是什么政策？很简单，今天如果你蔡英文，你就是因为支持的是独，你得到政权。就像我们先讲，你说我是统派，虽然我说我的统派不是你们讲的统派，但是好，你假如划分，假如就是统跟独的话，我认了嘛，因为你
得到的是大多数人民支持，而且呢，你是用更好的政策吸引了人民，而且你是用更好的做法让人民创造被人民创造幸福，让人民觉得我支持你是对的。可今天看起来不是嘛？等你一上台了以后，你以前所说的是错的，哎，奇怪，你现在都在做。那我们常常一直在讲，马英九的政策你可以有批评，可是所谓的九二共识、一中各表是错的吗？如果今天是错的，那为什么马英九执政的时代？两岸至少他的来往和平，交流是频繁的，大陆客是放心的来的。那怎么今天你一上来，哎，各位啊，不是三年哎，才三个月，你现在看到的是一片哀这个哀鸿遍野了。好，那像这种情形之下，我们就要还是要问嘛，嗯哼，我们还是希望是民进党，你有种，你怎么得政权，你就照着你当时你的政治的、你的政策、你的政治承诺，就照着这样走，啊，不要了，翻来覆去，翻来覆去，人民跟你们坐你们的这部车子啊，坐的都会晕车的了。啊，晕车的下场是什么？受不了了嘛？那我们大家又急着下车了嘛？都下车嘛？还要翻车了。所以，我今天还是要呼吁民进党，就是独派没有错，这是你们长期以来你们的立场，就是要支持台独。可是呢，你们也很清楚的知道，当你们要执政的时候，你发现还是需要大多数的人的支持，而独派终究还是少数的。世界我讲很清楚的政治的学理理论，很清楚的是政党都有趋中的现象，就是当你要想要执政的时候，大概你的偏激的方式终究不是最好的方法，你还是要往中间走，因为人民基本上多数人民是要的是安定嘛。那这部分民进党到现在为止我觉得严重被挑战，这个不是颜色的问题，也不是个人，这是政策的问题了。这个你说派田文茂、田先生，我是蛮同情他的，你知道他坐这个位置，我想也是被拜托了。那你想看为什么王金平王院长不愿意借这个位置？他知道他借这个位置坐不下去，没有表现空间嘛？对啊，所以田文茂、田先生应该去，他想他愿意去借这个位置，我想他其实也承受很大的压力。今天呢，不要讲说是田先生呐，你找李欣这么懒的人去坐这个位置，一样不会有进步啊！是啊，一样没有办法向前走，因为现在是政策的问题。北京要问你的就是说，你怎么处理两岸关系？你九二共识你要不要接受？对，所以如果说是说换了一个人就可以有这么大变化的话，哈，那你觉得我们跟日本的关系现在怎么样？蔡英文不是说跟日本关系非常好吗？那你把你最要好的盟友谢长廷去派了当驻日代表了，日本到目前为止有给台湾什么好处吗？没有。如果这对台湾要真的够好，而且你民进党沾沾自己说觉得你现在台湾跟美国跟日本的关系远超过国民党主政的时期，那好啊，你就叫日本承认中华民国，否则承认台湾都不要紧，就恢复邦交，你看可不可以做得到？美国也是一样，不是说蔡英文到了这个美国跟希拉里通过一个电话吗？我们就等希拉里如果当选总统，那你看看他会对台湾怎么样？会不会譬如说卖个这个神盾舰给台湾，或是卖这个 F-35或是 F-22给台湾？二十二就好，三十五不用。可是，所以这个一个人再能干哈。一个人是改变不了太多的东西，一只燕子是带不来冬天春天的，所以田宏茂、田先当然还机会董事长，两岸关系一样是寸步难行的。好，我们休息一会进广告，马上回来讨论。节目的现场，现在旅游业惨兮兮，九月十二号星期一即将要走上街头，那我们要看看现状到底是什么呢？看到台东已经有三家饭店什么呢倒闭了，还有南投现在呢一品店的人潮不见了，陆客减少，店里面每天两个人啊，轮流在放无薪假，光是开店就是赔钱。南台湾有业者苦哈哈。那么外汇收入五月到六月减少的金额不但越来越多之外呢，陆客团的团数啊，是从1400多团掉到400多团，跌幅70%。人数的部分呢，33800多人减少到只有9700人，这个跌幅也有70%以上。所以你说苦不苦？当然苦，里面包括住宿业、食品业、餐饮业、特产伴手礼的业者，甚至我们讲他们陆客最喜欢来到台湾买的面膜，
面膜业者都有透露，私下告诉我们，两三成的业绩都掉了，所以现在都不知道还怎么样起死回生。那我们就很好奇的，我们刚刚在讨论啦，现在要开放，欢迎更多的陆客来。可是啊，这个巧心，之前我们不是看到他们的做法是说，我们就是要推新南向吗？我们可以不要西进啊，还是说，哎，西进可以不用那么急，但是我们要主推，我们现在要努力的新南向，向东南亚的各国的观光客招手。可是现在呢？现在怎么又回过头来了？你的看法？我们刚刚在谈这个田宏茂嘛，对，那我大概在三四个月以前呢，因为就是大陆有一些企业家来台湾参访，那台商举办的，那我刚好那一场活动当主持人，其中一个讲者就是田宏茂是先生，那他那个时候的说法就是说，大陆人当然就会对他有很多提问啊，最多的提问大概就是两个嘛，我们两岸关系未来要怎么发展，跟你对所谓新南向政策有什么看法？那我相信他那时候说的话是真的，因为他那时候大概还不知道自己未来会当官哦，不用拍马屁。那他那个时候回答是说呢，他对于这个所谓的蔡英文政府的两岸政策跟所谓新南向都是悲观的，尤其是在新南向政策，他说的还蛮直接的哦，他基本上是认为说基本上不会成功。那他甚至拿先前的这个南向政策然后的失败去比较这一次的新南向政策，他也觉得没有差太多，大概就是这样子。然后又讲到就是说啊，当然呢、啊，还是两岸之间的包括文化啊、语言啊等等的相对来说比较接近，所以那个台商到这个大陆去发展是比较容易的。可是呢，我们如果是到南向的话，其实有非常多包括法规、语言等等的不通的限制。他认为新南向这个几乎是没有什么成功的机会。对啦，他讲的确实是对啦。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的刚刚的这个数据上显示说，我们的这个状况其实是事实上是不是很好。只不过就是说呢，一个这么重要的政府人士，连他哦，连田宏茂都对小英的这么重大的政策采取这么悲观的立场，我想如果蔡英文总统知道的话，应该会觉得还蛮受伤的。所以这个也是大家可能不知道，顺便跟大家分享。我相信他讲的是真的，因为他那时候没有拍马屁的必要。现在再问他一次，我就不太确定了。是啊，他可是当过外交部长的人啊，对不对？我们国民党的新生代是头脑是非常清楚的，口才非常好的。是啊，我另外也看到，就是现在因为就是陆客减少嘛。结果故宫院长林正仪今天在跟媒体参叙的时候谈到这个大故宫计划怎么样呢，是要暂缓，未来还要再看需要来决定哦。因为当初呢，之所以有这个大故宫计划的规划，是因为一年是有800万的游客的，可是现在因为陆客不来，陆客来的变少了，所以就没有办法达到这个目标啦，所以这个所谓的大故宫计划就只好暂缓了。我想这都是非常切身的一些影响，对不对？是，都是证据了。其实我觉得就包括刚主持人提到台东那边的现在的饭店的惨况，然后观光业的情况，再加上故宫他们自己已经限缩这个计划，因为预算也没有到位嘛，所以就打算就是大故宫计划暂时不执行。其实都证明了一件事情，其实陆客对我们是很重要的嘛。然后之前政府一直告诉我们陆客不重要，那不是在整笑嘛，就是在骗我们而已嘛。所以我觉得第一个，假设今天发出来这些讯息，包括故宫林正仪讲的是对的，那这些业者讲的都是对的话，那我觉得是不是建议蔡英文政府从上到下所有人去精神病院做一次检查，先检查你精神状况是不是正常的。如果你精神状况正常，你才有资格继续来带领这个国家嘛。然后再来，我也必须讲，其实为什么情况会这么严重？其实我觉得还不够严重哦，因为你要知道，现在我们现在所看到的这些陆客团都是去年就已经预约好，对，所以呢，去年他是去年就开始预约好，有的是今年的上半年。对，那中国大陆是从520之后开始说 stop， 你这些团客以后就是我开始强力严格限制资格，你就不太容易来。所以当这些在八九月就陆陆续续去化完之后，接下来会非常惨，你会一下子掉得更低哦。所以为什么这些业者现在在紧张，就这个原因，是因为现在掉的其实是还好而已，接下来掉是更低的。那我就要问政府啦，你们有把握你们这些奥客、美客、其他这些客，你有办法补足这些人数吗？而且你要知道，他们来游玩的地方跟陆客来游玩的地方其实是截然不同的，消费方式也完全不一样。之前很多乡民都在骂说一条龙怎么样，钱都被中国大陆赚走，真的是这样子吗？我觉得基本上乡民都是最容易被操弄的一群。如果一条龙所有的钱都是被中国大陆赚走，那我们台湾这些业者是神经病吗？他们在做什么？他们疯了吗？所以乡民自己智能低，就不要老去质疑别人，因为我觉得乡民的智能真的是很有问题。那再来讲故宫这边，故宫为什么最明显受到冲击？因为陆客一少之后，来故宫的一定会变少，因为其他国家的观光客他来
故宫，他看不懂那是什么东西啊。对，所以他的文化接受度没有那么强嘛。没错，你说一个字画，我如果今天我是澳洲来，我怎么知道你的字画是它是图画还是个字还是什么东西？我根本分不出来。所以对他们来讲，陆客当然是去那个故宫的大宗嘛。是，那接下来你看，光是一个八月就少了70,000人哦，我相信到十月的时候恐怕不是少70,000而已，恐怕少掉一半以上。现在一般都是预估说十月会是一个急剧下滑的月份。尤其像是我看到我所知道的，包括像除了南投之外，像嘉义，因为嘉义有很多阿里山的这个观光客嘛，他们也很喜欢到那边去。嘉义也是，他们自己都承认说十月会很可怕。而且我跟你讲，现在中国大陆它的第一步骤只是限制团客而已哦，接下来它开始限制自由行，你怎么办？它接下来甚至我跟你讲，它如果做得更绝一点，开始限制你台商之间的来往跟陆中国大陆对这边的一些投资的现象。我们刚节目还提到说，开放中国大妈来投资我们的基金，因为台湾的经济状况是有多好，他们真的会来投资基金吗？不是，我觉得他们根本不了解大妈，是大陆的大妈们，他们根本就不喜欢买海外的基金。是，之前香港开放，他们都不想买了。而且我觉得我们的官员不知道在干嘛。人家要投资也不会投资台湾这边的基金，人家有国际这么多的市场可以去投资，为什么一定要选台湾这么一个奇怪的地方？那我觉得我们现在政府官员在自打脸，就是他们已经知道未来是一个非常坎坷的一个道路，未来这个情况非常的严重，可是我拿不出任何办法，我知道。赶快去释出这些所谓的善意，可是这些善意都是空洞的，没有用，因为你的根本没有解决，你所有东西都不会解决的。是啊，而且这个大家看看，这个明天高雄就是要办这个全球港湾论坛哦，结果呢，我们看到花妈啊，高雄市长陈菊，他也很努力啊，还向这个大陆方面五个城市，除了天津，还有上海，还有像深圳啊、福州啊、厦门啊，通通都去向他们招手啊，没有一个要来耶。所以呢，这个代表什么？这就代表人家就是看，反正你没有九二共识，我就冷处理嘛。那相对的，看到之前台北市长柯文哲在办双城论坛时，本来也是差点卡住啦，可是后来呢，却还是由统战部长代表出席参加。最主要的原因是他释出了进一步的善意。稍后回来，我们继续来聊聊这个话题。马上回来。大爆卦，在刚才我们也讨论到了行政院的政务委员张景森，他说不要再有歧视陆客的言行，陆客是我们最重要需要交的朋友哦。那么张开双臂欢迎他们，然后呢，可是要救观光。这个时候，行政院的发言人不是打脸吗？说那只是他个人意见哦。我想要来了解的是，旅游业者怎么看这件事？好，刚刚看到有最新的消息了，一听到张景森这样的发言都会被打脸，所以有业者怒了，就说那阁揆换张景森好了。好，我们来听听看子哲你的看法呢。听到这里我就想发起一个粉丝团，无限期支持张景森担任中华民国阁揆。跟大家报告，现在旅游公关业的这个景气有多差呢？我在来上节目之前，我特别问了一个在台北观光旅游界算是很重要的一位老板，他说呢，九月不用到十月，九月份的陆客人数大概只有四月或五月的20%而已，有差这么多。所以呢，事实上呢，不只是这个旅行业，你包括饭店业啦，这些卖这个精品的啦，卖一些其他东西的，都会通通都会受影响。所以这个是很严重的。但是我必须要说哦，换张景森哦，其实不是解药，要换什么？要换脑袋，要换思想。这一张图片呢，是前几天在嘉义啊，有一群这个旅游业者，他们出来开记者会，他们说什么？他们九二共识，蔡英文不要，我要。所以事实上呢，如果两岸在没有政治基础之下，要如何推动两岸的交流跟互动呢？你要这些观光客怎么来过来呢？怎么倍增呢？所以呢，我在想呢，这个事实上呢，行政院现在呢，最重要的其实不是解决这些枝微末节的事情，它最重要的应该是如何去思考，如何把两这个九二共识，如何呢让这个重新启动，然后呢让两岸的更多的交流与互动，才能让观光客呢过来。所以呢，我想呢，这个其他的事情呢都是自私一粉而已。来问一下韩冰，其实刚刚子德讲到那个嘉义哦，是陈明文哦，是鹰派，是子弟兵鹰派的人马的执政县市哦，但是也讲那个重点啊，你就没有九二共识嘛，你就想要去拥抱台独，你想搞台独嘛，这件事情不只是影响到台湾而已哦，这个奥巴马、
在欧席会上，他也明白的讲，他反对任何许多台独的做法。我觉得这些美国爸爸讲话喽，很多人都自己把门关起来，躲在自己家里头过日子。昨天 G20 的时候，人家美就是欧席会，奥巴马很明确的讲说，美国不支持任何形式的台湾独立，对，不是不支持，他们现在讲说是反对哦，对，他其实反对寻求台独的做法，对，寻求台独做法，他全部都是反对。那当然，这有些人就故意去找一些翻译上的问题，有人说这只是不支持而已，但我觉得不支持跟反对有什么差别呢？人家就是不希望你台独嘛。那像刚刚子哲讲的那个事情，其实你知道这些旅游业者，因为他们现在推说，我就是要九二的共识，因为不然我活不下去嘛。然后结果你知道这些人在网络上被批评是什么吗？叫他们卖国贼。你知道直接叫他们说是卖国贼，刚出来开这个论，对，是卖国贼啊。因为理由很简单，他说你们支持九二共识就要出卖台湾。可是老实说，我的想法刚好相反。其实这一些所谓每天在家里头蹲着喊别人卖国贼的，你们对台湾有贡献吗？其实你们才是真正的卖国贼。为什么？因为你们什么都不作为，然后只会把台湾的门关起来，然后永远只会在那边幻想。到最后的结果是台湾经济整个垮掉，你们就拱手把台湾送给中国大陆。你们这样的人才是真正的卖国贼。是。现在美国这都表态了，理事长就是。出来赞美了张景生呐，啊，是啊，他们的战术的效果达到了，是，他现在就是要让你们觉得说，哎，有人对你们不错，那这个就是张景生，说张景生就要负责出来协调啊，那目的达到了，所以再次的摸头，但是能成功吗？